只属于我们的美。林七和陈楚楚从小一块长大，他是站队陈楚楚的，非常看不上陈芊芊，所以从小俩人打得大。少城主的卓考在即，林七怀疑陈芊芊武功尽失了，为了让陈芊芊在比试中出糗输得彻底，他向城主建议卓考加入武士环节。城主当然希望陈芊芊能够争气点，若是他多努力一点，也不至于把位置传给不是亲生的陈楚楚。城主也想都不想就同意了林七的提议。陈芊芊就惨了，她是陈小七，根本不会武功，大闹着反对，但是都被城主驳回了。陈小千可不想当少城主，为了躲避卓考的武士，找到了韩硕，决定让他帮一把。韩硕仔细地研究了那些用竹筒做的烟花爆竹，和上次的密信筒一模一样，又想到陈芊芊昨晚的一番话，详细地调查了自己一切，认定陈芊芊是故意示弱在引诱他，上次的设计也是他做的。韩硕气得心急发作，晕了过去。陈芊芊恢复之后，用嘴巴给他强喂了缓解的药。韩硕苏醒之后质问他为什么骗自己，陈芊芊承认之前的密信的事实是自己干的，解释都是为了他好。韩硕根本就不相信，坚定了要杀陈芊芊的决心，邀请陈芊芊晚上赴宴。陈芊芊慌了，为了让韩硕不要对自己赶尽杀绝，他突然想起龙骨来。韩硕来花园城不就是为龙骨吗？只要把龙骨给他治病，是不是就能够感动韩硕回心转意？陈芊芊直接跑去了祠堂，不顾女官们的劝阻和恳求，找到了龙骨，带回去把龙骨炖成了一小锅汤。其实这块龙骨就是一块兽骨，也不知道放了多少年，炖汤之后气味难闻的要死，差一点把陈芊芊给熏晕过去。城主得知三公主拿了龙骨，气得不行，凶神恶煞跑去公主府，扬言要打死他这个败家子。陈芊芊此时正在布置晚宴，为之前的所作所为向韩硕道歉，并告知他已经把龙骨炖了，作为送给他治病的礼物。韩硕不信，立马跑去厨房看，闻到了非常难闻味道，看到龙骨汤之后心里也是震撼。陈芊芊早就知道韩硕在酒里下了毒，把酒都倒了，然后假装喝了毒酒要死的样子来骗取韩硕的信任。城主又不知道陈芊芊是装死，立马慌了，让人端上龙骨给陈芊芊喝下解毒。韩硕也是心急，直接用嘴给他剁了过去。陈芊芊不干了，反应过激，差一点露馅。陈芊芊又怕众人发现他是在假装，哄着城主让韩硕喝下了剩下的大半碗的龙骨汤。城主见陈芊芊没事，这才松了一口气，但又担心没了龙骨，城中官员和百姓肯定不会善罢甘休，为芊芊的处境担忧。